哎，习武之人又不是做和尚。你们爱吃啥？不是说凤梨不是一个东西。除了凤梨还想吃的？菜系吗？对，菜系。泰国菜。你喜欢吃泰菜？冰冰花。没有做成泰式的，我吃了。这个是真实肉丝。还蛮挑食的，因为我从小我跟蜡笔小新是一个毛病，我不吃青椒，不但能吃了，吃点就会胖。仅保存就行了。因为我平时会关注一些美食博主，然后自己如果觉得今天想做饭的话，也会自己做一些比较简单的食物。最近拍摄比较辛苦，好不容易有时间做点什么，那就烤蛋糕了。其实做蛋糕很简单嘛，也不需要说花太多的时间，所以我就去买了一个小烤箱，然后有的时候收了工以后有时间就去开始搜集各种各样的食材，然后去拼在一起，等待看那个蛋糕它从那个液体的状态慢慢变成固体，慢慢升起来是什么样子。好，熊老师在吗？送给熊老师。飞宇特别好，经常在现场给我们做蛋糕。然后我这个人又非常的爱吃甜食，但是我会控制自己。好在他告诉我都是低糖的，然后我就经常吃。这个味道无法言语，很感动，好吃。我觉得还是有一次比一次有在进步。但他有2次做的那个 cheesecake 就很好吃，对。具体的成就感就是别人说你蛋糕好吃的时候，然后你自己尝了自己的蛋糕，也觉得挺好吃的，这就是成就感，觉得自己已经解锁了另外一个技能。他比上次做的好吃哎！他的这个举动会让我们觉得他特别好接近，就是让我们可能觉得跟他没有距离感，然后他也蛮懂得分享的，说。凤梨。有啦。里面了。谢谢你给我加马磊啊。如果要看我加不掉，或者一个小女没有话。